陕西兵统一六国，广东兵延续30年汉人江山，古代各省谁最能打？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节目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请点击屏幕下方的订阅按钮，订阅我们的频道。点击订阅按钮旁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能第一时间看到我们的最新视频了。古代哪个省的兵最能打？这个问题不好回答。历史上不同时期，不同的地域政治、经济、军事形势不太一样，所以各个省域的民风、社情也大不相同。战国时代，秦国占据着地理优势，所以把其他省都虐爆了。南北朝时代，一直被视为荒蛮之地的广东，也猛然间爆发出强悍的战斗力，统一了江南地区，所以各个省域爆发的时间并不一致，强行拉到一起一比，可能是个关公战秦琼式的笑话。我们只能列举一下各省兵的高光时刻，聊作各位的闲谈之资。从春秋之后的历史看，陕西人无疑是第一波最能打的。秦国自春秋时期就已慢慢显示出强大的战斗力，但由于国力与东方晋、齐等大国相差较大，在军事上也没有取得什么战绩。到了战国时代，经过变法定耕战为国策之后，秦军的战斗力随着国势上升也逐渐强大起来，在与东方各国战争中胜多败少。汉书刑法制只论战国各国军队，点名表扬秦、齐、魏三国的军队，齐民以技击强，魏惠以武足奋，秦昭以锐使胜。同卷又引用苟清之言，称秦军最为强，故其机继之，不可以欲魏之五足，魏之五足不可以执秦之锐气。至于秦军为什么如此强大，并非其体制上比东方诸国人强大，而是国家体制问题。秦人其民生也狭恶，其使民也酷烈，节之以事，引之以恶，扭之以赏庆，道之以刑罚，使其民所以要立于上者，非战无有也。也就是说，秦国形成了以军功起家的社会风气，经过百余年积累，秦人好战好杀的气质被固化下来，秦军战斗力自然而然地强过了六国。大约在北朝后期至唐初这个阶段，宇文鲜卑具有关中，建立西魏北周，其能由弱到强，最终消灭北齐，统一北方。军队战斗力强大是一个主要因素。宇文鲜卑起家的武装虽然是来自伐北的武川鲜卑，但经开国之初的大战，鲜卑人几乎被屠杀一空。西魏北周此后征召的士兵多系关中陇右的富家子弟，如关中韦氏、杨氏、王氏、商洛、汉中一代权、福、李、杨等汉人豪强都被召入军中，成为北周军的基干力量。这个时候秦人之所以能打，原因已不同于春秋战国时的秦国，而是由于民风旷悍。隋书《地理志》对关中、陕北、陇右一带的民风评价说，征召西之力，有守为势，竟追刀之末。延安、弘化连接山湖，性多木强，地接边荒，多上五节，亦习俗然也。大帅来说，是由于魏晋五胡时期战争频繁，导致关陇一带汉民也变得勇悍。两汉之交，以渔阳突骑为代表的河北兵也逞勇于一时。汉光武帝刘秀起兵讨伐新莽，虽出身于南阳的更始帝系统，但他赖以创业的却是河北兵。云台二十八之一的姚七劝刘秀脱离更始帝时说道，河北之地界接边塞，人习兵战，号为精勇。后汉书姚七传耿野也说，与国家渔阳上古兵马之用，归发突骑以临乌合之众，如摧枯折服耳。刘秀先纳于上，上国二郡的生力军消灭河北王朗，又攻灭河北战斗力最强的铜马起义军，大获其众达数万人，悉数编入自己的军中。后来刘秀便以这支河北兵力为基础，
先后消灭赤眉军和割据一方的魁霄、公孙述、卢芳等势力，其过程之顺利，为历代开国中之少有。之所以能够取得如此辉煌的战果，其中一个重要的因素就是河北兵强大的战斗力。比如西汉七国之乱时，吴兵的战斗力就极其强悍，吴地包括今浙江、苏南、皖南、赣北等区域，此地民风素来比较强悍，吴越之军皆好勇，故其民至今好用剑，轻死一发。汉书地理志，刘邦统一全国后，上唤吴会稽轻汉，吴壮王田植，诸子少，乃立毕于沛为吴王。汉书吴王毕传。后来吴王刘濞带头发起七国之乱，与汉朝中央的军队大战，汉明将周亚夫也不得不暂避其锋，以梁地的坚城作为缓冲，消耗吴军的战斗力。虽然汉军最终取得了胜利，依靠的是政治优势和整体力量优势，并不能据此否认吴地兵的强悍战斗力。到了汉末三国，实为最为强劲的曹魏部内最强大的军队青州兵，其籍贯大概都是山东人。曹操初起兵时，兵力一直比较寡弱，据他在《让县字明本志令》中的自述，是故汴水之战数千，后还到扬州耕牧，亦复不过3000人，直到击败黄巾军，收降了山东青州的大股黄巾军，其数大概有30余万人，实力才空前的提高。青州兵本是流寇性质，经曹操整编纳入嫡系军队后，战斗力迅速提高。后来曹操得以击败袁术、袁绍、刘表等势力强大的军阀，正是多亏了这支青州军的力量。最著名的便是以江淮流民为主体的东晋北府兵，这个所谓的江淮大体上对应今天安徽省和江苏省北部，也就是淮河南北的地区。东晋时，这一地区是北方胡族政权和南方政权战争的拉锯地，当地汉民饱受胡族屠杀之苦，便奋而起之反抗，久而久之，战斗经验便也积累渐丰。后来胡族压力越来越大，大量汉人沦为流民，一批又一批的南下投奔东晋。像西建、谢安等有识之士，便有意识地招募为士兵，加以编练，遂制造出明镇晋宋两代的北府军。东晋刘宋之交，北府军在对内方面先后消灭孙恩卢、荀徐道、傅起义军，蜀中乔纵割据政权，平定了荆州三叛，东晋桓选，宋初刘毅，文帝昭谢惠三次武装叛乱，对外更是创造了淝水大捷，吞灭南燕后秦，击败北魏骑兵等神话般的战绩。北府军极其擅长以少打多，不论战略战役层面是否处于优势，战斗层面屡见以少量部队硬碰硬击败敌军的记录，其战斗力之强大在历朝中非常少见。南朝侯景之乱时，岭南兵扮演了一回救世主的角色。当时陈霸先在岭南当刺史，变化爆发后，率领南疆豪帅自岭南一路北上，以50000左右的兵力与荆州王僧辩军平分秋色，共同消灭了侯景乱军。后来陈霸先率领南兵袭杀王僧辩，公开与北齐决裂，玄武湖一战歼灭了近100000北齐大军。这场大战不仅打出了岭南兵的名号，也为南朝汉人政权又延续了30年国运，实在不容小觑。侯景在中国古代历史上的下场十分悲惨，由于他发动的侯景之乱，造成了百姓断粮绝食的控奸大饥饿现象。在他死后，他的头颅被梁元帝萧绎挂于闹市中，后来又将其头颅烹煮，并命人涂上油漆，拿到武库收藏。而他被遗留在闹市的尸体，则被百姓们纷纷前来抢食，就连他的妻子丽阳公主也分食其肉。当他的肉体被抢夺完后，还有人将他的尸骨烧成灰烬，兑到酒中喝下，可以说他死的时候尸骨无存，下场极其悲惨。但可怜人必有可恨之处，为何侯景会落得如此田地呢？
顾阳南人士，年幼的时候就受到了边疆蒙古彪悍好武的民族思想感染，他的个性十分豪爽，因为他的左脚长有肉瘤，行走不便，所以他十分擅长骑射，平日里也喜欢仗着武力与人逞凶斗狠。侯景早期的时候曾经跟随北魏末年将领尔朱荣，因为他是军中的先锋，后来因为立下战功又被升迁为定州刺史。公元549年，侯景叛乱的兵马攻破了南梁首都云台，梁武帝被侯景活活饿死。当时大权在握的侯景就开始专政弄权，他先是太子萧纲立为傀儡皇帝，而自己则封为大都督，还强迫貌美如花的溧阳公主嫁与他为妻，后来还强迫萧纲封其为宇宙大将军。而此时的台城在侯景的控制之下，城中百姓的粮食早已吃光，因为饥饿而死的人太多，尸体堆积成山后引起了可怕的瘟疫。后来侯景又开始驱逐南梁的文武百官，还命其手下诛杀了3000多名官员。此外他还纵然兵马到处掠杀，所到之处犹如蝗虫过境，尸骸遍地。